好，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钱子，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国际政治专家赖岳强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接下来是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退役少将厉正杰将军。钱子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我们来看看中国跟日本现在正式决裂了吗？撕破脸了吗？我们来看看昨天中国大陆呢，迎来了一个访客，他是日本外务省官员，叫金景正。大家看这个图好了，在这里啊，那他跑去中国大陆做一个磋商，嫌命可能想要缝补这个裂痕。可是您看到这个影片我们先请导播让我们看看这个影片好了，因为这个影片才能够传达出当场的一个状况那你可以看到呢，中国的外交部的这个官员这是中国亚洲司司长刘劲松他2只手插在口袋里面那相对的金景正章是非常的恭敬，甚至有一点点弯腰在他旁边看起来小心翼翼的。那这个刘劲松看起来脸非常的严肃，并且有一点斜眼在看他感觉上是一个老师在训斥学生，有那样一点点意味。如果说你不听声音，只看画面，的确有这样子的一个意味。所以呢，这个现在外界对这场外交的一个画面有很多的解读。那当然，我们看到日本有一些网友觉得不是很开心，怎么好像教训我们的官员这样的感觉？来者是客啊，你怎么可以教训他啊？那我们来看看包括一些媒体的解读说是这个刘劲松穿着5·4青年装这个是5·4青年装，那佩戴国徽他这边有佩戴国徽，双手插在口袋里面，潜台词就是不想给握手言和的机会，我不跟你握手，我也不跟你言和这个日本的外务省官员金景正章离开的时候，脸色非常铁青，因为有记者去毒访他，他拒绝任何的提问。中国的外交部司长说不满意啊，因为有记者问他说：“你们磋商之后满不满意啊？”他说气氛很严肃。中国大陆外交部的发言人毛宁他就说，绝对不允许日本的军国主义复活，绝对不允许任何人挑战战后的国际秩序，绝对不允许世界和平稳定再遭到破坏。所以是3个绝对不允许。你看到北京的态度非常的强硬中日会谈没有结果，自民党遭到爆料说，哎呀，你们对中国大陆你没有管道，你没有沟通的管道，所以你要另辟管道跟北京沟通非常的困难。所以现在高市是在玩火吗？日本尝到了苦果了吗？我们先来看看这一篇报道，这是人民日报的中声，他说没有任何国家会容忍他国领导人粗暴的干涉内政，日本的首相对于中国大陆跟日本的关系投毒他用这个毒品的毒来形容，冒天下之大不讳，必将自食恶果。所以你看到中国大陆一波的这个出手它的这个反制的一些做法是什么呢？包括我们看到先是呼吁旅游的人暂时不要去，现在呢也说这些企业的员工你也尽量避免去那边出差还有中国的大型国有旅行社也停办所有到日本的旅游业务。另外呢，部分的公务还有商务的往来也被取消。哇，姿势体大，而且越来越扩大。本来只是旅游，现在公务、商务各种的这个喊卡，各种的中断。中国抵制日本49万张非日的机票被取消了，日本的电影也暂缓上映，男团的活动也喊卡我们看到包括这个风波不断的在延烧，不断的在扩大。日本的经济安保大臣这位女士她被记者问到这一题她悠悠的说出来，她说我们过度依赖中国大陆，这是风险，所以未来可能要分散风险。我们知道日本现在国内的这个舆论有各种不一样的意见，有人认为说你干嘛得罪中国，也有人认为说中国太过阿爸各种的不同的意见也慢慢的这个冒出来了。那我们看到中国大陆它的做法当然是铁腕包括水产品现在终止恢复对华出口，牛肉的谈判也要这个各种的暂停因为大家知道过去一阵子，因为包括311的这个核事故的关系中国大陆是禁止日本的水产进来了。那本来恢复日本牛肉对中出口，现在这个谈判也终止了
所以是进口的这些东西啊，各种的这个暂停。而台湾有事这件事情呢，在北京谈判破裂，中国随即宣布破获日本间谍案。我们看到这个日本的这个来衔命来做一个磋商的大臣看起来被浇了一盆冷水，而且立刻我们看到有一个所谓的日本间谍案，在中国大陆国家安全部微信公众号就把它给宣布出来了。而另外，我们再来看看，短短1个礼拜之内，中国有16次出击，我刚刚讲的这些都是几乎是要清算日本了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呢，中国大陆的驻联合国代表讲的话也很生气，他说日本根本没有资格成为安理会的常任理事国，所以这件事情到底要怎么收尾？来，这个是很明显的是高市早苗犯了严重的错误而且是极端的挑衅。我用极端这2个字，美国历届总统不敢做的事，高市早苗敢做；日本历届首相不敢做的事，高市早苗敢做，厉害这位女士真的是很厉害。他认为川普给他讲的那个场面话，因为事实上川普在日本的晚宴里面讲的是场面话，高市早苗误判，他以为这是真的也就是说你有事打电话给我，我100%满足你。那他认为这是真的，其实这是严重的误判，因为对川普来说，开玩笑，我场面话你把我当真，你挖一个坑让我去跳，别想。所以当高市早苗去挑衅中国大陆的时候，第一时间他在福克斯电台媒体的主持人直接就问他有关于高市早苗的事，川普就讲得很明白了，盟友不一定是朋友，指的就是日本高市早苗，你不是我的朋友，你是吸我美国人的血。那这句话讲得很明白，卢比奥就被牵制住了，不敢再做任何动作。好，我们来看看这一次日本为什么说高市早苗是一个极端的挑衅。因为日本想跟中国大陆建交的时候那在建交之前才会有1972年的联合公报，而这个联合公报里面有2个要点，第一个要点是日本改变就是原来是承认我们中华民国，改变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代表这个中国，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就是台湾是属于中国的不可分割的领土的一部分。那这2个要点讲得明明白白，所以有了这个要点，有了这个联合公报，也就是中日的第一个政治文件，所以才有中日的建交。那现在高市早苗的意思，也就是说，我介入你们的内政了，两岸之间如果爆发冲突，我日本就介入了，那等于是公开的向中国大陆宣战了。一个1亿多人口的日本要跟14亿人口的中国大陆，以及今天日本的经济体也不过是大陆不到1/4，不到1/4。日本的大学没有一所没有比中国的大学办得好，科技没有比中国办得好，专利技术没有比中国多。这样的一个科技对中国大陆来讲已经不算是一个大国强国的日本，要直接宣布我要跟你战争，那大陆当然那就看着办嘛。那既然你要宣布战争，大陆当然就开始明的来对你了。这个明的来对你，你不收，就是你不把你这句话收回来，那这个战争就一直下去了。那当然一定是先是政治战、外交战、经济战、社会的战争，然后最后才会演发成为军事的战争。那军事的战争事实上已经开始在布局了。这次在黄海的实弹射击，其实你只要往外延伸，它绝对可以到东京，覆盖日本的全境。所以这次的实弹射击其实就是已经开始在演练对于日本全岛的一个实弹的射击，这是火箭军的一个工作。可是3个战舰也已经出航了，也就是055、054出航的一个补给舰，这代表会很长的时间会在日本海跟日本的东侧，还有日本的各个海峡里面开始进行穿梭实战的一个演练。我觉得这都开始了。好，那现在日本想要忽悠派了这么一个师长级的，也就是说他们所谓的局长了就是师长级的人到中国来。那中国只关心几个问题，就是收不收回。那他的答案已经很明白了，不可能收回。
那也就司长级的说不可能收回，外相也说不可能收回，那关田长官啊，也就是内政部长也，或者是属于秘书处长好了，也说不可能收回。那这样的话有什么好谈的呢？既然没有什么好谈的，你会看到大陆的师长他的动作很明白了，不跟你握手，手插口袋或者放在背后，就是我拒绝跟你握手。我想这是一种非常明确的政治讯息，那就看日本跟后面还有多少空间可以玩。我倒认为，日本说要摆脱对中国的依赖，美国都做不到了，你日本做得到。坦白说，日本已经不是一个咖了。来请教彬哥。其实你可以看到刘劲松是蛮故意的，先穿个武士青年装，的象征意义。这个青年装跟中山装一样，不一样，有一点不一样，有一点不一样，对，稍微有点不一样。那其实那个就是民国时期学生习惯穿的一个服饰，那当时就象征武士运动嘛，所以就他故意穿这个服装，然后手又故意插在口袋里头。他是外交人员，他一定知道这是一个非常不礼貌的动作，是，他是故意的，这是非常明确的，所以就是要给这个金井正章一个下马威。那金井正章自己心里头也知道，他来这一趟不会有什么好果子吃的，因为他也知道不可能只是你派一个局长来，随便跟我讲2句就算了，这件事当然没发生，不可能嘛。但是他也硬着头皮必须要去做这件事情。实际上，日本其实看得出来，他是想要大事化小，甚至包括今天日本媒体都在讲说，这个我们这位首相。他透露呢，他的亲信透露说，他当时一讲完下来，就说今天讲的有点过头。他自己对高市长没有讲，心里面这样想。他直接对他亲他信直接这样讲，对他亲信讲说他之前讲的有点过头。那这个东西为什么会传出来？是，其实就是故意想要用这种方式，对，用另外一种迂回的方式，忽悠过去。对，就是告诉你说啊，其实我只是说溜嘴，不好意思，那就用这种方式算。但是大陆不可能因为这个东西就算。OK， 这没办法的事情。其实老实讲啦，大陆现在你看我觉得他到现在都还在第一步骤而已，也就是我们正在谈判中的东西就不用谈了。然后呢，我就劝我的国民能够不去就不要去了。然后这个其他的相关我们之间所有的一切的活动全部都暂停。那下一步是什么？下一步恐怕接下来要反过来做经济制裁。我觉得这是非常有可能会出现，已经开始了啊！你看电影都暂缓了，这个都还算小事，这算小事，会越来越大。对啊，因为你要知道，其实你进电影，在目前现阶段为止，损失比较大的是中国人。对啊，因为他厂商已经跟他买了这个电影的版权了，然后到这边，然后这么多人买了票，那这些买了票的人，这厂商还要负责这样的票，所以当然可能政府会给他一些补贴啦，但是实际上到目前为止，他只是先把这个态势摆出来。那高市说真的，他现在也不可能退，因为他现在如果退，他干脆直接宣布这个首相辞职算了，因为面子实在太难看。所以这2天不是还有传出一个讯息出来吗？说高市搞不好干脆一不做二不休，就趁那个耶诞节前夕跑去偷偷祭拜靖国神社算了，反正要闹就给他闹大一点，闹大一点，就闹到底。也不是不行，因为你要知道，日本现在民意正在支撑他。对，69%的民意支撑他。对，那如果民意持续往这个方向发展的话，因为高市本来就是少数执政，是他本来就不稳嘛，所以搞不好他会认为说，与其反正到最后是被逼下台，不如干脆我就拼死一搏去试试看。所以我觉得他本来就想去，他不是不想去，只是碍于国际形势他不去。那现在既然已经跟中国大陆决裂，你也很难挽回了，那干脆就去，至少能够博得国内一些右派、基本教义派的一些欢心。但是他如果真的这样做了，其实正中中国大陆的下怀。你这样做最好，刚好就有一个点了。对，因为你现在这个阶段还有很多人说中国干嘛小题大做他不会讲错一句话嘛？是，这个有必要全面性的这样断绝跟高市往来吗？可是如果他真的去击败靖国神社，对中国大陆来讲就太好，就有借口了呀。对，而且连韩国都不能做事。韩国现在已经跟日本闹得很不愉快了。对，他们中间一些演习啊什么都暂时停下来。那如果他去击败靖国神社，不只是韩国没有办法做事，东南亚能做事吗？然后这就考验一个人，考验赖清德。
你要认同他这个行为吗？是。所以我是期望高士赶快去拜一下靖国神社。我是希望他不要搞这么大啦，这个有一点太大了。好，来将军。我们当影片上面看到这个相片，这个日本这个金井正章这个跟向着这个刘景松刘局长鞠躬哈腰的样子，但是这只是相片上面的表面现象而已。那事实上，双方谈判的内容是非常的这个严肃的哈。那包括到这个刘劲松他出来和记者问他，他讲的，记者问他说气氛怎么样？他说气氛非常的严肃哈。那谈的内容，他说结果非常的不满意。那据我们了解，金井正章他在会场里面提出来要求2件事情。第一个来讲，他重申这个中日的日本的基本立场。第二个，你知道他提什么要求吗？他提出要求是叫中国将这个大阪的领事削减，因为他发表了斩首的言论啊，他叫他把它撤换回去。你就知道日本人并不是你想象中看到相片这个表面的这一幕，他底子里面是非常硬的。那你凭什么资格去干涉中国的人事，要叫中国里面将某一个领事馆的领事这个撤换人员？所以我觉得双方来讲，中日双方现在来讲的话，可以说是在恶性旋螺越来越激烈。这个很明显的高士那目前带着全体日本人像吃的摇头丸一样，非常的嗨，非常的兴奋啊，已经走到所谓的民粹的主义。但是今天最新的日本的朝日新闻他做了一篇社论。他的社论报道是这个标题是用什么当的标题呢？他说是时候停止与中国这种不必要的对抗。我想日本还是有识之士的人还是很多，他知道如果说是让高士这样带着利用这个民粹，利用军国主义继续跟中国对抗，中国是绝对不会服软下去。那结果只有双方来讲形势更严重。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几件事情。第一个来讲的话，当然中国一开始的时候就禁止就规劝旅客不要去除此之外，这个还将留学生这个也不要到日本去。你知道连这个我们知道连川普都说，60万的中国留学生对他们来讲是一笔巨大的财富。当中国留学生不到日本去以后，对日本的学校会产生很大影响。另外，在电影《蜡笔小新》，对不对？这个《鬼灭之刃》也不在那边上演。那今天这个是最新的加码这一把，就是水产品福岛好不容易那时候这个习近平同意说让福岛的水产品进口到中国，现在又给你禁掉。那除了这个项目之外，我觉得在军事方面对抗，那目前也看到在逐步在做升级。是。那除了说是黄海的军演，那另外来讲的话，与那国那边无人机的穿越，其实这用军事的眼光来解读，都是非常非常严重的一种对抗的一个行为。所以我觉得，当日本朝日新闻有这种社论有这种出来说，就要停止对抗。但是我不认为说是高市早苗在这种状况下，他听得进去，他现在也找不到台阶怎么样下来。所以我认为说之后来讲的话，他可能会继续将这个对抗继续升级。那参拜靖国神社这个动作，我觉得是一定会出现，一定会出现哦。哇，我个人研判这样了，他现在没有退路了，他只有继续向前了，对不对？越来越强硬，而且不但强硬到底。我认为他不但会做这个参拜靖国神社，包括他无核的3原则也一定会通过甚至于有可能就是干脆一步到底，就是修改他所谓的和平宪法，让日本成为一个他们所谓不被阉割的一个正常国家。他会不会就此这个帝国成败在高市早苗这一役有可能就往这方面走下这一步？那后续来讲要看美国支不支持，同不同意。如果真的走到那一步可能这个大家可能都要小心了，因为毕竟日本跟中国大陆都在我们的旁边而已那我们看到产经新闻，就是日本产经新闻它的报道，他们已经在模拟了他说如果中国大陆的航母福建号阻止美军介入台海，日本防卫省可能跟美军合作，对其采取行动，把它击沉这是中国大陆的第3号航母福建舰，也是最新的一艘航母已经写到这样了不过中国大陆当然他们也看到这样的报道，包括军事专栏敏锐观察，他就这样讲了。他说，日本的出云级轻型航母数量有限必须要依赖美国提供的 F-35B 战斗机作战的自主性不足那跟中国大陆的东风系列成熟导弹相比，
凸显了防御能力非常差距很大，很明显的。包括你看到呢，这是福建舰第一次海上的实兵训练画面已经曝光了。透过我们的镜头，您可以看到这是中国第一艘电磁弹射型的航母福建舰它的编队第一次在海上的实兵训练，包括歼15DT。第一次被曝光在福建舰上完成弹射起飞跟着舰的训练这个是来自于对岸央视放映的公开的画面。而包括像这样子的一个实兵的训练在中国大陆的军事专家的眼中他认为福建舰已经具备了远海的作战能力包括你看到了它在飞机在这个航母上面的起飞以及着舰其实各个机型都演示了一遍。那我们再来看看，包括造舰能力，中国大陆的造舰能力，我们现在已经不容置疑了。那美国海军怎么看呢？美国海军的作战部长就说，印象深刻。他说，中国快速扩张海军之际，它的造舰能力令人印象深刻美国要维持自身的造舰跟海上优势必须要跟日本南韩等亚洲的盟国一起合作才行。而包括其实他们美国的海军部部长也点出了说，他们有很多的困境，包括薪资。不如便利店的商店的这个人员呢，怎么会这么离谱造舰的人员那我们再看看呢，他的说法，这是美国海军部的部长费兰，他说，美国造船业在冷战时期逐渐空洞化，熟练的人力流失所以你要重建这个产业其实很困难，可是是当前他们必须要做的事情。那我们再来看看，包括另外一方面，美国的经济到现在看起来的确在低谷，包括劳动市场的一个报告出炉，这是联邦政府开门第一份这个报告。那美国的就业人力现在看起来不断的这个往下走这个是从11月1号为止的4周以来，美国企业的平均每周裁员2500人，而且还在不断的升高中，所以劳动市场的这个降温现在看起来是持续进行中。失业救济的人数23.2万，因为你要去登记，你才可能可以拿到失业救济金。最新的民调出来了，这是关于川普他重返白宫以来的新低38%，这是易普所民调做出来的一个显示已经逼近拜登任内的最低35%所以他的民调还在往下跌。另外，中国大陆它也有一些武器，包括这是今年第5次减码美债不断的在卖美债，所以中国大陆9月减持5亿美元的美国国债，到现在是7000多亿美元，是今年来第5次减码。来，老师，日本如果要介入台海的战争，要想把福建舰把它击沉，用什么？用战略轰炸机，日本有吗？用战斗机，日本有这个能力吗？用这个区域拒止的导弹，日本有这个能力吗？所以我觉得讲大话很容易了，但是实际上你能使用的武器很有限，而且不要忘了，日本的全岛，你从北海道一直到最南端的琉球群岛，你的所有的军事基地其实都是在中国大陆的火箭军，就是陆对地对地，地对海，还有就是各类型的导弹驱逐舰、护卫舰，海对地以及这个空对于地的一个作战半径、作战范围内，所以我觉得日本国土面积小，人口少，军人少，军人也不过20几万，然后就扬言说要把福建舰击沉，我觉得这个很明显的是说大话了，事实上是不容易做到而且不要忘了，福建舰它一入列就形成战斗力，这是为什么？这个就是跟西方国家的这个训练不太一样，西方国家通常都是我把这个航母造好了，我交舰给你，就是交给海军来装备使用。海军拿到了这样的一个航空母舰，它可能要磨合1到2年的时间，才能够形成一个战斗力，因为它要把水兵、水手、军官都上舰。可是中国不是，中国在打造这一艘航母的时候，它的这些舰载的所有的人员，事实上有一部分人，科学的人员、操作人员都已经是在打造的基地里面开始学习航母的各种知识。另外一些战斗人员，同时已经在不同的航母已经开始在这个当见习生，在那边学习怎么去操作这个航母。所以我觉得
大陆他们基本上是从红军到解放军的这个传统，他们在过去跟国民党打仗的时候，国民党有的武器，共产党没有。那当他们打国民党的军队打败了，国民党的军队丢盔弃甲跑了，他们把这个炮弹、把这个迫击炮收回了以后，马上要形成战斗力。那他们在过去的经验中，就是没有人懂炮，那这怎么办呢？拿了也不会用，变成是一个负担。所以我觉得大陆是从经验中学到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战争的经历，就是要边打边学，边学边打。那这样的一个传统就构成了他们今天我一召唤，马上入列，马上就形成战斗力。这也是美国跟欧洲国家他们很惊讶的地方。我在过去十几年前，我那时候回到台湾，法国有一位航母的舰长，他本身也是一个飞行员。那他那时候退役了，他就到台湾来找我，就谈有关于中国的第一艘的航母本身的舰载机的飞行员什么时候能够那么起飞。那我就跟他我们交换了很多意见。他当时是不以为然，他认为如果按照西方人的经验，这不可能的事。结果没有多久就起飞了。所以后来他写一封信过来，就是表示说他自己本身，他们用他们的经验来看到解放军，他们事实上是不了解中国大陆。我觉得在台湾很多研究中国大陆的要好好的、仔细的、认真的研究，要研究的很细才行。好，另外美国的海军讲的这段话说，他必须要跟日本、韩国合作，对，这代表美国不行了。美国已经根本失去了自己独立的造舰能力。他过去想找欧洲人来帮忙，也希望因为他的这个导弹驱逐舰的设计错误，然后现在已经停产了。他想请欧洲来帮他做，欧洲没有这个能量，所以他现在回过头来找亚洲的韩国跟日本来帮他做。我们的问题是在于，在美国造还是在韩国造，还是在日本造？对于美国人来讲，他的算盘是在美国造，可是问题就在于你的工人要用美国工人还是用韩国工人？可是不要忘了，前段时间不是他们把这个韩国的工人都赶走吗？是。那你如何把韩国工人留在那里呢？是。厉将军怎么看这个问题？我觉得日本他真的是不自量力，他跟我们台湾都一样，我们这两个地方都犯了军事上很严重的一个盲点，就一直还把解放军认为是在2000年以前的解放军的实力甚至于日本还停留在他甲午海战的时候，他日本对付中国这个甲午海战所向无敌的那种观念，所以他不晓得中国这几年来讲，已经军事上已经这个非要式的成长，尤其是说让我们觉得这个严重的日本来讲的话，你自己军事上面毕竟被阉割了80年那么久你有什么底气？这时候在那边讲狂妄大话。那我将这个要集成福建舰，我将两个国家的这种飞弹实力给各位做一个对比这个实力会说话的，数字会说话的。这个是中国大陆，这是日本各位看到深红色的是短程导弹，大概它的射程范围，光短程导弹就已经整个覆盖了所有日本本岛那这个颜色比较淡一点，粉红色是中程导弹的射程，然后这个淡红色的是远程导弹。可以说，这个大陆来讲，如果要对它攻击来讲的话，只要短程导弹就打得到。第二个来讲的话，那我们看一下，反观如果日本来讲的话，它的导弹实力，由于日本军事实力被阉割了80年之久所以那时候它只允许它拥有自卫型的武器，所以来讲的话，各位可以看到红色的区块，大概连他自己的这种短程导弹防卫武器，包括他自己本岛都不能完全的覆盖。那你凭什么你敢讲这种大话？当然，他如果说美国这次提供他战斧型巡弋导弹的话，他部署在这个包括下面的所谓的琉球来讲的话，它大概范围可以攻击到中国的沿海地区的重要城镇。那当然对中国来讲的话，绝对是不允许这种事情发生的。是。好，我再给各位看第3张，这第3张是日本自己的网民所做的中国解放军这个对日攻击的一个概念图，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轰6战机这个是地面的机动型的导弹位置，这边远处是它的大概我认为应该是039或者是093核潜舰
可以攻击攻击常见100或1000的巡弋导弹位置。你看，几乎所有的这种不管是陆基型的导弹，或者是空基型的导弹，甚至于海面上的这种潜舰，都可以整个火力都可以覆盖到所有日本的本土的安全。是。那在这种状况之下，你日本凭什么去放话说这个击沉福建舰？好，我们就拿福建舰两边的战力，我来跟各位做一个说明哈。福建舰上面带的飞机叫歼35哈，歼35它的作战半径到1200公里，那你出云号只有900公里，因为你是 F35B 嘛，你中间有个大洞在那边，所以说限制你的油料，就限制你的作战半径，也限制你的载弹量哈。那你根本就打不到它先打到你的，那更不要讲说这个歼15T 哈，歼15T它的载弹量是65000公斤哈，那个数量比你多，作战半径更远哦，12600公里。那我们再讲一个这个最现实的，现在讲这个预警机的范围，这个福建号上面的是空警600，我们刚刚都看到空警600那个雷达，你看它上面是一个正式的谍影雷达，那个雷达是氮化镓雷达，比美军现在福特号上面的 E2D 都要先进的一个雷达，它警戒的距离到600公里之外，那你的出云号也不会用直升机当预警机，那双方不管是预警的效果、火力的效果、作战的半径，我跟各位讲，如果要开战真的是出云号跟嘉禾号先会被击沉。如果说真的是要海战对战展开的话，当然第2次的甲午战争是不是就因此而爆发，我们有待观察。是，来，彬哥怎么看？这个财经新闻基本上就日本自由时报，真的没什么好讲的。对啊，他就随便说说嘛，就是取悦他的读者而已，其实没什么太大意义啊。其实你说拿什么出云级去跟这个福建舰比，这就是叉比鸡腿嘛，这没什么好比的。其实2个功能都不太一样，所以这根本就没得比啊。而且现代战争也不是比谁的船比较强，一艘船对一艘船这样比法，这也是蛮奇怪的一种乱七八糟的乱比一通嘛。那我也不认为说中日就会因为这件事情就直接开战了，我不认为，因为其实现在整个态势很明显，日本是在避战，他不想把这件事情闹大，那只是中国大陆这边会走到什么地步就不知道了。所以我觉得，当然这几年。特别是最近这20年，全世界都看到中国大陆的军事进展非常非常的快速。请大家注意哦，辽宁舰，中国大陆第一艘航空母舰正式下水是什么时候？2012年。今年才2025年。不过13年的时间，它已经第3艘航母都下水，对，而且直接变电磁弹射。这种速度是人类史上有史以来最快，从来没有任何一个国家这么快过。所以现在所有一切对中国大陆的评估，本来就是要重新评估。因为过去所有的评估全部都是错的，你错估了他很多东西，你没有了解到他建军的决心跟他目前所掌握的技术能力，所以我觉得西方如果不赶快纠正他们对中国大陆评估的方式的话，那他们大概会越来越看不透中国大陆到底在玩什么，这个对美国自己是非常危险的。那至于造舰能力，现在美国就是逼着韩国、逼着日本去帮美国在美国设厂造舰，造给美国人用。然后不是逼韩国人要投资2000亿美金吗？可是问题来了，这个海军部长他说，因为你给造船工人薪水太低，所以比便利店还低。然后讲他在胡说八道。我去查了一下，美国便利店一般的这种店员的话，1年大概3万多美金。其实就是已经差不多我们一般人的薪资了。可是呢，这个美国一般造船工人大概是12万美金，而还找不到人。所以，美国真正的问题其实不在于给造船工人的薪水太低，而是那个工作已经太久没有人要做，所以它造成了一个断层了。因为美国过去造船业一直在衰落嘛，造船业衰落的时候，你就不需要这么多工人嘛，不要这么多工人，大家就转行了嘛，转行技术就没有传承下来嘛。现在是，就算你付20万美金都没有几个人能够做，因为会的人不多了，就是这么简单。其实也不是美国，俄罗斯在冷战的时候也遇到这样的，冷战结束也遇到这样的问题啊。他们要造船也是找不到工作人员啊，所以这是一个很明显的一个状态。而且更重要的是，我认为以川普现在的状况，他自己心头很清楚，他跟中国大陆现在互相的角力已经暂时要告一段落，他现在必须要回防他内政的问题。他如果不搞他的内政的话，他期中选举都不会过。今天才通过爱普斯坦法案了。参众两院全过了。是哦。对啊。所以他已经要面临到他可能要直接掰咖了。
对啊，所以他哪有空去管国际的事情？对，的确哦，川普现在问题非常大。可是呢，我们看到昨天他接待一个重量级的来宾，就是沙国的王储，他已经睽违7年哦，再次到美国去。那川普给他一个非常高的规格接待，并且宣布将沙烏地指定为主要非北约盟友哦。那它的意义在哪里？美国可以替沙国提供军事还有经济上面的一些特权，包括川普已经同意出售这个48架的 F-35战斗机给沙烏地阿拉伯哦。那并且呢我们可以看到，包括在经济上面有很多的合作哦。那它的用意是什么？希望利雅得，也就是沙国跟中国大陆保持距离。因为前一阵子我们可以看到沙烏地阿拉伯它跟中国大陆的关系其实很好，尤其是在军事采购方面，各种方方面面的合作。那我们看到呢，沙国的王储其实也给很好的回应跟大礼。什么大礼呢？投资1兆美元呢，这个数字非常的可怕哦。他曾经对这个川普承诺说要投资至少6000亿美元，已经够多了。结果今天他特别宣布说1兆。这个数字是等于沙国全年的 GDP 哦，非常的这个可怕。我不晓得他的策略是什么，他是随便讲哦，反正川普3年就下台，还是怎么样？那另外我们看到呢，在白宫的这场记者会哦，包括川普，包括这个王储啊，都蛮尴尬的。我们来看看记者提出什么样的问题。And Your Royal Highness, the U.S. intelligence concluded that you orchestrated the brutal murder of a journalist. 9/11 families are furious that you are here in the Oval Office. Who are you with? Why should Americans trust you? Who are you with? No, who are you with? I'm with ABC News, sir. You're with who? ABC News, sir. Fake news. ABC fake news. One of the worst. One of the worst in the business. I think the license should be taken away from ABC because your news is so fake and it's so wrong. 好，这是2018年的时候，华盛顿邮报的记者在沙国遇害哦。那当时是拜登政府，他其实定调沙国的王储有参与，那是拜登政府那个时候的定调，那基本上就是美国政府的定调。所以当这个记者当着这个王储的面提出这个问题的时候，你可以看到，直接这个川普问他说：“你哪一台的？你哪一台的？”好，我 ABC 的，你 ABC 你就假新闻，直接呛他哦。所以川普立刻打断，并且斥责这个记者是假新闻，甚至表示应该撤销 ABC 的执照。哦，这是川普的风格。那我们看看呢，包括后来，其实这个王储有回答记者的问题，他大概有讲说，我们也做过一些调查，那这个事件不是你想象的，如何，我们要防止这样类似的悲剧再度发生哦。这是王储后来有回应这个记者的说法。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呢，包括川普多么的重视这个沙国的王储，他找这个晚宴的陪客是谁？黄仁勋、马斯克还有C罗，各个场域的明星都来了。所以我们看到呢，包括这个华府也举行的美沙投资论坛，那他在推荐什么呢？智慧模型，还有各种的投资。所以你看到沙国，他也可以据说啦，很快可以拿到 AI 晶片的，因为黄仁勋也在嘛哦。那美沙 AI 半导体出口协议也将敲定哦，包括辉达，包括这个超微可能都会受惠。而另外呢，我们看到呢，包括美国也点头出口了，沙国的 AI 新创拿到了先进的晶片通行证哦，说是这个出货量是数万颗哦，所以是双方互惠。而另外呢，美国想围堵中国，现在到底进行到什么样的程度呢？包括川普说，我们现在要规定一个统一的规格，防止中国轻易的追上。好，我们要防堵中国，我们要永远做老大。经济学人就讲了，中国晶片产业2026年将震惊世界 ，AI 自主化将会进入关键的转折期哦。所以你围堵到底有没有用呢？10年磨一剑呐。美国的报告很罕见的认可。中国大陆已经成为全球制造强国，而不只是王国，是强国。包括什么呢？包括对于半导体、机器人、航空相关领域、海洋工程装备、先进轨道交通、能源新能源汽车，还有电力装备和生物医药这些领域的考察，都是由美中经济与安全评估委员会他们去做全面的调查。这个报告里头承认，经过10年的努力，中国创新能力显著提升，向全球价值链上的上游来迈进，而且已经巩固全球制造业强国的地位。这是美国自己做的报告。来，请教老师。美国跟沙烏地阿拉伯的关系相当长的时间都是非常的紧密，一直到哈萨吉的命案发生。911其实对于美国跟这个沙烏地阿拉伯之间的矛盾跟冲击并不大。虽然宾拉登是沙烏地阿拉伯的
这个贵族之一，但是并不表示这个宾拉登的动作或是成立的盖达组织是跟沙国王储有关或是跟沙国的王室有关，并不表示这样。而且大家都知道，这个当初的宾拉登他所成立的盖达组织是在美国的援助下、美国的培训下所成立的。那当时的目的是培训建立这样的一支军队，主要的目的是针对于前苏联入侵阿富汗。结果苏联战败了，跑掉了撤回去了。结果这个盖达的组织，也就是宾拉登把矛头转向美国，也就是要美国也都撤离中东地区。美国不愿意，他的箭头就对于这个美国来，就发生了911事件。但是美国也知道这个跟这个沙乌地阿拉伯的王族是没有关系的，所以事实上没有影响到美沙之间关系，一直到哈绍吉的事件，他是沙伊的美国人，对，那美国人被杀了。而且呢，是到大使馆，而且是有录影带作证，而且那个遇害的那个过程非常可怕，非常可怕。对，这我们不便在电视上讲。对，那他的妻子在那边等不到人，一直到下班等不到人，看到他进去没有看到他出来，从此以后就没有了。是，因此非常合理的推断，他就是在里面罹难那这些造成了拜登他下不了台了，他不处理。他不表达态度不行，所以美沙的关系是从那时候恶化的。那现在很明显的，川普对拜登的做法是很不以为然，所以全方面推翻了。是推翻他的交易的，就是巨大的利益嘛。对所以就是1兆美元的投资，1年的 GDP 耶。对，1兆美元的，对沙国王储来说的话，坦白说，这个钱可以忍耐的，他们可以支付啊。他钱太多了。也就是说，他们本身累积下来的财富，还有他们在美国、在世界各地的投资，例如说，我们都知道沙国的这些基金，在这一段时间应该在上半年开始悄悄的转移到中国大陆的股市，因为他们认为中国大陆的资产被低估了，所以他们转移，他们全世界投资。目前来讲，沙乌地阿拉伯就是想在他们自己的国家，因为他们知道他们的石油会有用完的一天。他们知道清洁能源是一定要来的，所以他们跟中国大陆也合作建立一个太阳能发电中心，也合作要建立一个这个核发电厂。那你就可以知道，其实沙烏地阿拉伯的王储是很有远见的。好，那对川普来讲，他看到的是投资，看到的是 AI 中心，世界3大中心之一，一个美国，一个大陆，另外一个就是沙烏地阿拉伯。如果沙烏地阿拉伯能够跟美国更多的合作，那将会让美国更具有更大的优势，因为他害怕的是沙烏地阿拉伯选择如果跟中国合作的话，那这个对美国是非常不利的。所以这样拉拢到底有没有效呢？我们先进一下广告。我们来请教彬哥怎么看美国跟沙烏地阿拉伯的关系？其实，在某种角度来说，川普这样做是完全正确，因为之前是因为拜登自己为了他自己个人的好恶，然后直接去抢这个沙烏地阿拉伯的王储，就把整个事情搞拧。沙烏地阿拉伯本来就是美国在中东最重要的战略伙伴，美国本来就应该要好好笼络他。那现在这样子，你又可以引得沙国来投资。又可以把军武卖出去，而且这样就可以杜绝什么？因为他现在如果不卖的话，沙烏地阿拉伯很可能会透过巴基斯坦去买中国大陆制武器，对啊，所以他又等于阻断了中国大陆在这边的发展，所以这个在战略上是完全正确的。那当然 ，ABC 的记者，我应该是钦佩他的勇气呢，还是他已经不是 ABC 的记者，已经不是被呛第一次，他已经被呛好几次了。那他还是一样当场就这样问。那川普以前是会把一些不受欢迎记者把他赶出白宫的，对。那这个记者不知道未来还会不会留下来，我就不晓得。但是我觉得身为记者，他也有他的勇气啊，而且也是他的职责，没错，也是必须要去问。而且这个事情是世人皆知的一个事实哦，所以川普当然因为有贵客在现场嘛，他当然不希望人家讨论到这些，所以他用这种方式。你要知道，虽然看起来好像很粗鲁、很得罪了媒体，可是第一个，川普根本不在乎得罪媒体。第二个。沙烏地阿拉伯王储看了会很爽，对啊，他会觉得这个不错，他有在力挺我，对，所以他们两个交情可能会因为这样更深一层，是，这个对美国的大战略本身是有帮助的。
那可是你看，川普这个人也是很厉害哦。这一次他请沙特阿拉伯王储出来，除了黄仁勋之外，我觉得最亮眼的是马斯克，还有 C 罗。对啊，C 罗这些是投其所好，因为沙特阿拉伯也很踢足球。对啊，但是重点是马斯克也回来了。哦，对啊，对啊，对啊，你看表示。对川普来讲，他一直讲说，我一直很喜欢马斯克，不是讲假的，他真的很喜欢他，所以还是把他找回来。因为马斯克毕竟，我老实讲啦，未来美国要跟中国大陆竞争，尤其在新能源这一块、新高科技这一块的话，马斯克是他必不可缺的一个人物。所以呢，我觉得他跟马斯克反正也只是那个之前那个这一些在政策上的一些意见不同嘛。现在处理过之后，马斯克大概自己也知道。得罪川普对他也没什么好下场，所以他现在也回来了。我觉得双方妥协，可能接下来又会开始大展拳脚了。那至于说在 AI 这一块，全世界现在都在竞争，其实沙特阿拉伯是不可忽视的一块，因为 AI 这一块需要什么能源？对，他现在正在大举新建能源。第二个要有钱，他又非常有钱。第三个，他又是左右逢源，美国跟中国大陆都愿意帮助他。对，所以沙特阿拉伯未来应该在 AI 这一块是有所作为。好，我们进一下广告。好，我们最后时间交给将军。我觉得这个沙烏地阿拉伯去买 F-35战机其实是形式上这个跟美国结盟的意义为大了但是真的是对他国家安全来讲的话，我觉得没有太大的帮助。因为美国第一个，它的 F-35战机来讲的话，它除了给以色列那批之外其他卖给其他盟邦国家的飞机，它在上面都装了后门。不只是 F-35，包括其他战机都是一样，会限制你的飞行，限制你的作战，必要时候它就给你关机了。我想这举世皆知。第二个来讲的话，它的 F-35战机到目前为止还是如此，就是说最后来讲，它一定要回到美国去做保养你不可以它不让你在别的国家占你这个譬如说我们台湾跟美国买了如果说买了 F-35战机之后，那如果 F-35战机以后如果说是要做到4级或5级的保养的话，一定要回到美国本土去做。这也就是为什么 F-35战机到现在各国来讲的话，妥善率都不高，因为它的工厂来讲的话，没办法应付那么多的这种生产的能量。但是我觉得这是这个象征意义大于最重要的。那最重要是跟沙特跟以色列的关系了，因为以色列来讲的话，以前是不同意美国卖这个 F-35给这个沙特，因为以色列最担心的就是沙特、中东这些国家用这种战机对他发动攻击。但是我觉得以色列现在大概也很放心，因为他知道以现在科技来讲，他大概可以锁定它。那有关 AI 的部分，我觉得这个如果按照黄仁勋他自己的理论来讲的话，大概5到10年，这个中国的 AI 技能就会赶上美国。那黄仁勋为什么这样研判呢？第一个来讲的话，中国来讲的话，从事 AI 这个大模型数据的人有100万人，而且每天24小时很勤奋的在研发大数据的模型。但是美国矽谷本身就人力来讲的话，它也不过2万人，而且时间到了，这些人要休假这是很明显。第二个来讲的话，在这个晶片的数据性能方面来讲，那个910C 的华为910C 生成这款晶片，那目前这个它的性能只比美国 NVIDIA H100大概慢8%到12%，并不是慢很多。那在未来5到10年之内，很可能中国自己研发的晶片就可能会成功。尤其是说美国最糟糕的，他的这种留学生的签证，他之前将很多的这种工作有这个高科技的这种人才来讲拒之于国门之外，那这些人他没有办法到美国去工作，他可能转而到中国去工作，那这也可能加速